大家好，我是石光老师，今天是2023年的4月7号。今天为大家分享狗狗币的一个行情。这两天的这个行情，狗狗币的话是有所回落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狗狗币会回落到什么地方，然后什么时候开始这个反弹。好，这个是狗狗币的这个走势。狗狗币在前两天的一个利好当中，狗狗币的话是一度冲到了这个0.01这个位置，这个涨幅的话可谓是一下子涨了这个30%多。那这个狗狗币的 logo 被换成这个蓝鸟的 logo 之后，它的价格开始这个迅速的这个往下走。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最近这个价格一路冲高之后，然后开始这个回落，这个回落的话是一度回调到这个新的这个位置。目前这个位置的话是到这个0.081这个位置，可谓是这个又往下回调将近20%多。接下来狗狗币的走势是怎样？是继续往下回调，还是这个往上反弹？我们现在来看一下。就目前来看，这个4小时我们看一下4小时，4小时比较清楚一点。4小时的话，我们是可以看到现在这个价格已经开始这个探底，已经探2次了，在这个0.081这个位置我们的话在这个社群让大家现在去这个入场狗狗币在这个0.082这个位置现在开始进场了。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狗狗币会反弹到哪个位置。那目前的话就是狗狗币它是开始触底之后，然后开始这个反弹，然后接下来它这个反弹这个价格会到哪个位置？我们现在来看一下，狗狗币现在在这个4小时在0.08这个位置的话是有个支撑这个支撑不跌破的话，它是这个要往上涨了。如果说这个0.08这个位置跌破的话，可能还会往下再跌一点点。如果说它最极端的方式的话，那可能还会就是说下这个位置。但是目前我们来看的话，它的这个下跌的概率的话，应该没那么大了，也就是在这个0.082这个位置0.081这个位置，现在在这个位置企稳企稳之后开始做这个反弹。因为这一波这个上涨的话，基本上已经消化差不多了，所以说现在接下来这个反弹的话，肯定是往上这么一反弹。从2个方面来看的话，4小时的一个反弹力度，50%的话是在这个0.009这个位置，就38.2%是在这个0.092这个位置，还有一个是61.8%，就是到这个0.88这个位置。所以接下来的这个反弹的话，我们就看大概这3个位置就是这个最高看到0.092，但是说这个反弹到这个0.01这个位置可能性就没那么大，可能性会小一点。反弹到这个0.09这个位置的话，这可能性是比较大的。它这个反弹的话到0.092这个位置，这个概率是比较大的。因为这边的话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是呈一个三角形的一个下跌这边是直接拉上去，拉上去之后，它从这边直线的这个往下掉下来，就是目前它呈一个什么三角形。说接下来就是说，它会往上冲一波，冲一波之后，如果上不去之后，那再开启这个再次的一个回调，再次回调还是到这个位置这个位置的话，如果是不跌破，那就是再往上走。这2个位置就是来回波动，就是相当于说会做一个震荡这种盘整。那也就是说，可能的话，这个下一步它这个走势就是在这个位置做一个震荡，就是来回的一个震荡跟波动，就是这个区间是这样子的一个上下波动，上下波动完了。所以的话，这个震荡结束之后，它再会什么选择方向会多次这种就是说走这个震荡的这样走势，就是一个箱体的一个震荡走势。这个位置再冲上去的话，那可能就会冲到什么这个高位这个位置，就是到这个将近0.1这个位置往这上面走。冲不上去的话，也就是回到什么0.075到0.076这个位置往下走，往下走这个位置。所以它的方向就是2种方向，一个是向下一个是突破箱体，然后这个往上走，就是这样的这个走势。但是最近这2天的话，它这个走势是往上这个反弹这个概率是比较大，就是目前这个价格的话开始往上反弹，然后这个概率是比较大一点。那 OK 呢，这个狗狗币的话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走势。说目前的关注点的话就是在这个0.082这个位置这个位置看能不能撑住。
如果说00082这个位置啊能撑住的话，那就是跟我们这个预期差不多，那就是接下来会做一波反弹。然后现货这一块的话是可以在这个位置是可以这个进场的，然后这个合约的话，这个位置的话也是可以进啊，但是要这个做一下止损。但是说这个前几天狗狗币的话，在上涨的过程当中有被套的啊，如果是在这个001这个位置被套的话，那这个这几天可能还冲不到这个位置。如果说这个在0009这个位置有接住被套的啊，这个位置的话，有可能在这2天的话是可以解套的，所以说的话，这个是不用太担心。但是说如果是在这个00082啊、00081这个位置入场的话啊，这个是能吃到一波利润的。那好了，这个今天这个分享的话就先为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另外的话，这个还没有订阅本频道的可以订阅一下，后期的话也会为大家带来更多的一个干货分享。好的，我们这个下节目再见。